张一山打电话找杨子借钱，接下来杨子反应太逗了，承包我一年小店。娱乐圈中的男女闺蜜不少，但有一对男女闺蜜与众不同，他们的友情从幼时就开始了，他们就是杨子和张一山。因为两人合作了《家有儿女》之后就成为了朋友，到现在两人长大成人仍然是好朋友，所以两人的友情都已经20多年了，而且这么多年感情一直没变，还越来越好。所以这样的友情是不是在我们外人听来都非常羡慕？两个人每次一起参加活动，场面都非常欢乐。杨子跟张一山开玩笑，那是一点不见外，而张一山对杨子，那也是没有嘴下留情，该怎么说就怎么说。不过就算两个人说的话在外人看来有点过分，他们却不生气，因为两个人的感情早已超越了普通朋友，不过并不是恋人。很多人还猜测两人是不是有达以上恋人未满的感情呢，彼此喜欢但是没说出来。其实并不是，早前也是有媒体记者问过张一山为什么不娶杨子，当时张一山听到这个问题非常的无奈，他说他和杨子真的是不合适，杨子实在是太闹腾了，他们两个人的性格太像，如果我们两个人在一起生活，那天天就像吵架一样，也没消停。他说他可受不了，他不想找杨子这样的女孩，可见两个人性格相似，只能适合做朋友，当情侣那不可能。那么两个人的友情到底好到什么程度呢？曾经张一山在给杨子打电话借钱，不知这是真实呢还是为了节目效果的应景拍摄。当时杨子接通张一山的电话后，张一山说管他借点钱，杨子听后立马反应过来了，而杨子接下来的反应网友们看了也是直说太逗了。当时杨子一听借钱马上就说，我这边信号不好，我听不清你说什么，你在说什么，然后就把电话给挂断了。这杨子可是真聪明，一听说借钱就找理由把电话挂断。网友们也说杨子真的是很搞笑，原来性格确实是很活泼开朗，我这一年的笑点都被他给承包了。其实我想这也是俩人开的一个玩笑吧，杨子能够这么狠心对待张一山吗？而张一山给杨子打电话借钱估计也是节目的效果。在我看来，像他们这样的明星也不需要借钱生活吧。不过杨子能这么轻易地挂断张一山的电话，还不影响两人的感情，可见他们二人是真的不见外了。所以说像杨子和张一山这样的神仙友情也真的是让人很羡慕，在娱乐圈中更是很难得。想想娱乐圈那些所谓的闺蜜情朋友情，有几对是真挚的呢？就比如曾经的蜜糖杨幂和唐嫣，当初杨幂结婚的时候，唐嫣可是唯一的伴娘出席的婚礼，但是在唐嫣结婚的时候杨幂却没来参加，所以从这些情况就能看出二人已经到掰了。所以娱乐圈中没有永远不变的友谊，杨子和张一山能做到这样已经很难得了，希望他们二人能够一直保持这样的友谊，同时也能为我们带来更多更好的影视剧作品。毕竟他们是演员，演员的天职还是要拍摄好作品。